好，大家晚上好，欢迎收听老范讲故事。今天的老范读评，咦，今天怎么一个人，而且没有提前在这儿留没有提前留言的啊，这个还是很少见的，一般都会有好多人提前先留点言在这儿。好，趁着现在一个人啊，先跟大家闲聊一下，就是说我们今天的节目呢，一方面会去把评论读掉啊，这个跟以前是一样的。另外一个呢，也要开始安排，计划的，比如说7月份准备在北京做一场这个线下活动啊，那么这个也要跟大家去稍微的商量一下，看看怎么个玩法。这个呢，应该会在最后吧，一般后面的人会稍微多一点啊，跟大家一起商量一下怎么玩。好，那么首先开始读评。第一个，黄仁勋回应任正非这一条，有人说了，人工智能芯片本质就是让更多的小学生协同计算，大学生暂时做不出来，小学生还难吗？这个话不能这么讲啊。虽然任正非讲的是说我们用数学弥补物理，我们让更多的芯片堆叠在一起以后，去完成这个英伟达芯片能够做的这个事情，但这个事儿呢，并没有那么简单，对吧？你需要单独去写它的算法，你不单独写算法，你是搞不定的。举一个例子吧，比如说，对于这个英伟达的芯片来说，你告诉他，哎，数据在这儿呢啊，这个我要算什么东西就给我算啊，就完事儿了。但是你对于华为的芯片来说呢，你可能就需要说，我先把数据啊分成20份啊，然后呢，这个前4个人啊，你们先一人领走1份，然后等你们算完了以后呢，请把你们的结果啊存在什么地方啊，这边存的时候那头再接着领后4份的这个数据，然后等都算完了以后啊，我们再把前面计算的结果再合并起来，然后再去做计算啊，它一般是这样来去做的，你就要单独写这个程序，这个呢就会麻烦很多。在某些特定的应用场景下，你说，哎，我单独写程序，单独优化了以后的这个，是不是能够比人家那个直接一条指令下去干的活要快呢？有可能啊，因为好多人开手动挡车会比开自动挡车省油。但是呢，这个里头有2个大的问题啊。第一个就是说，它只适合于部分的场景，而且需要单独的去优化。第二个的话，就是你被绑死了啊，就是你一旦用了这种方式去做的话，你就很难再去迁移。在这儿呢，再跟大家讲一个另外的小故事吧。我们以前做 APP 的时候呢，做这个苹果版的 iOS 版的 APP 啊，相对来说就简单一些。比如说我需要做音频处理、视频处理、图像处理，或者 VR、AR 这些东西的时候呢，iOS 就是你一个指令下去就搞定了啊，你就告诉它干啊，就完事儿了，你不用管它。但你要到安卓手机里呢，这时候费劲了啊，费什么劲呢？你先要问说你这是安卓多少版啊？12、13、14啊，哪个版本啊？然后呢，这个版本还不是12、13、14啊，还有12.1、12.3.5、12.5.7.14什么，还有这样的小版本，你都要去搞。搞完了以后，你还要问说你是谁呀？啊，你是这个苹果不是苹果，你是小米还是华为啊，还是这个 OPPO、vivo 啊，还是三星啊？你到底是谁？对吧？都搞明白了以后，查表说哦，这个是12.3.4啊，是这个三星的手机啊。那么好吧。三星的手机应该有哪些芯片、哪些设置，然后这个12.3.4提供了哪些函数，然后怎么去调用，然后还有大量的东西需要手写，对吧？这个就是安卓手机干活的一个方式。那你这样的程序，你换一个平台，你就要重新给那个平台写啊，这个事儿就会非常非常麻烦啊。所以呢，还是英伟达这种一个指令下去把事儿都搞定的，要省事儿太多了啊。所以英伟达现在又在狂飙突进啊，这个并不是说随随便便我就把这些芯片堆叠起来就可以搞定了。这个里头还不光是说，我体积变大了，散热变得麻烦了，然后这个耗能变大了啊，这个不是这样的，而是说你的整个的算法，你搁在这上做完了以后，你想换一个地方很难啊，而且，只有一些特定的场景它是可以优化的很好的。就有很多的场景你可能连优化都不知道该咋优化啊。其实英伟达内部也是这么干活的，只是呢，它都给你写好了。你就包括苹果手机也是这样，就是你很多的事情来了以后啊，苹果也是这么干活的，就是
他先看一下啊，我都是苹果的啊，我知道我苹果的哪一个手机里头是怎么干活的啊，或者我有哪些设备，有哪些的这个配件啊，都是到什么样的一个叫做能力吧。然后呢，他就看说，哎，你要调这功能在我这个版本里有没有？他有时候这个 iOS 人家也不升级，对吧？你到这种情况，他不给你干活了，他说你去升级去啊，你不升级我不给你干了。他是通过这样的方式，就是给 iOS 开发要比给安卓开发要容易很多啊。所以通过这个方式呢，也跟大家稍微解释一下，这个所谓用数学替换物理这个事儿，比大家想象的要稍微复杂那么一点点啊。这个再往后啊，这个还有比华为关系更硬的吗？国企、中兴都被他欺负的抬不起头，更不用提小米、联想、OPPO、vivo 这些民企了。这个比华为关系硬的人多去了，知道吗？它毕竟还是个民企，而且像中兴这种呢，其实也不是一个纯国企，对吧？还有很多那种根种苗横的呢，而且很多欺负华为的都不是这种大企业，就是在很多地方上的小企业，对吧？它就是跟地方上的关系很好啊，你这种欺负它是一点问题都没有的啊。继续啊，说这个老范的民族主义用错地方了。在专制的体制下，中国科技越发展越倒霉的是百姓。AI 就是很好的例子。DeepSeek 大大降低了推理门槛，中共就可以更轻易地用 AI 来监管言论。只有民主法治化的中国，中国人的聪明和勤劳才能推动中国经济健康发展，以及对人类文明做出自己的贡献。这个事儿呢，怎么说呢？咱们先不研究说这个政府是不是被赋能了啊，就是 AI 也好，或者任何的科技发展，政府都会被赋能，甭管是中国政府还是美国政府还是全世界任何政府，是吧？都会被赋能，因为他们是规则制定者嘛，这个没什么好说的。但是呢，只要是在赋能，对吧，都不会说，让人民的日子过得更不好啊，这个不会出现这样的情况。当然他肯定会监管啊，什么这块会更严格，这个没毛病，对吧？但是呢，你生产力上升了，对吧？这个生产出来的东西变多了，大家就都可以说至少有口饭吃。像中国现在其实是，过去可能几千年来，这个从来没有过的说穷人能好好活下来的一个状态啊。现在就是在中国，你想说我想不饿肚子啊，活下去这件事儿呢，比过去几千年中的任何时间都要更容易。其实原因很简单，就是这个生产力上升了嘛，对，我们造出了更多的东西啊，就是这样的一个原因。然后另外一个呢，就是只要是技术发展了啊，你哪怕说这个管理的这个团队啊，或者叫管理的这个阶层吧，变得更加强大了，其实是没有意义的啊。为什么这么讲？大家想枪的发明啊，在枪发明之前，这个你需要训练骑士啊，这个必须是，怎么说呢？你可以脱产啊，然后能够训练，然后还要能吃肉啊，还要配这个马匹和这个盔甲兵器，还要配护从，才可以有骑士，对吧？那这些骑士再去镇压底下这些农民的时候，就属于绝对碾压的一个状态。然后你说枪刚发明出来的时候，其实好多也是这个统治阶级手里面拿着，对吧？但是当枪发明出来以后，这个民众也可以拿着枪，不需要经过太多的训练啊，你就可以举个枪，而且这东西做的还挺便宜，然后一抬手就可以把这个骑士打死啊。那最终还是达成了一种新的平衡啊。所以呢，只要是技术在快速进步，对吧？哪怕是政府在这个过程中能力被赋能增强了，民众的能力也在增强啊。而且呢，这么大量的内容其实管不过来的啊。现在我们看到了很多的内容开始在这个互联网上在传播啊，也有一些事情在发生改变啊。这个过程肯定不是说我今天一下就把它改好了，但是也还是在逐渐改变过程中吧。再怎么着啊，这个只要技术在进步啊，对所有人都有好处啊，就是这样的。好，这个老范证明了
内容质量与直播人数成反比啊？不，这个人家长得好看的才是这个内容质量高的啊，像咱这个长得一般，能愿意有人陪我聊天就已经很开心了。早上好啊 ，ATT， 你终于赶上直播了，真不容易啊。老范请教一个问题，我们企业之前有一个项目几千万吧，新领导想要请专家评估一下这个项目的价值，目前有没有合适的评估方式，或者什么团队来做？你看你这问题问的，对吧？你这几千万，你是 IT 项目啊，还是这个工程项目啊，还是这个其他的什么项目啊？你啥也不说，对吧？上来说我有个几千万的项目，找人评估一下，对吧？这个其实呢，你不知道没关系啊，或者说你不好意思说也没关系。你有一点你要讲清楚什么？你的领导为什么想要评估这个项目啊？他是不是想把上面的老板摁下来啊？或者说已经走掉的这些人想去给他找点麻烦，对吧？一般在中国做这种大型项目评估，甭管是什么项目，其实呢，最终想去干的活只有一个，就是阶级斗争啊。所以呢，你首先要搞清楚老板想干嘛啊，然后搞明白了以后呢，你要找到说可以控制住，然后能够听老板的话的这些专家团队啊，然后老板说这个人我要把他弄死啊，然后你就把他弄死就完事了，对吧？至于你到底做的什么项目，其实没有那么太重要啊。不止中国，现在全世界都是生活水平最好的时代。现在如果还像朝鲜一样，那才叫真缺德。是啊，大家其实基本上还是能吃饱肚子的。甚至在美国还吃出好多大胖子来。范老兄好，大家好，先赞后看啊！对啊，大家赶快点个赞啊！IT 项目啊，这个不重要。晚上好啊，大家晚上好，你这叫晚上好，赶快点个赞去。软件研发项目，几千万的软件研发项目，这个你审吧，这个上面人绝对翻车。这个海南现在是不是还能直连外网？这个搞不清楚啊，没有去研究这个事情。晚上好啊，点个赞，3倍速追赶，不用3倍速，前头没多一会儿。中国的流量费中转太费钱，什么意思？没看懂。这句话没看明白啊。又有一个啊，这个上期读评里头又有一个指责老范的民族主义自豪啊，民族自豪感这个问题了啊。说老范的民族自豪感从何而来？如果是一个优秀的民族，哪儿来的哪些这个阿扎事情啊？这个比如令人发指的器官移植和各种奴役啊，比如堪比塔利班啊，由此得出结论：老范不适合移民，你会毁了西方的自由世界的。这个太逗了啊！首先呢，我们说民族主义这个东西啊，从来并不是说哪个民族比其他民族更优秀啊，我从来不认为有这样的事情。然后民族主义呢，其实是一种给自己的精神肯定啊，我生来伟大啊，实际上讲的是这样的一个事情。但是呢，我们生来伟大也不是说别人就不行啊，每一个人，甭管你生在哪一个民族，都可以去相信一些民族主义，我生来伟大。对吧？如果每一个人上来说我生来有罪的话，这个不就是精神分裂吗？对吧？你何必呢？至于说这些阿扎事情的话，哪儿又没有呢？对吧？你要说这么去比就没什么意思了，对吧？我们说，哎，这个，墨西哥有吗？美国有没？对吧？然后美国这个街上跟这个什么似的，就是原来咱们有一段时间也特别喜欢放这种视频嘛，对吧？这个街上，这个瘾君子在街上像这个叫什么丧尸一样。完全无精打采的走来走去，对吧？或者是这种无家可归者，然后这个各种各样的东西，我们也喜欢放啊，对吧？说你看美国也不行，其实我倒是更觉得说你容忍一定的无家可归者，也算是给了他们一个选择自我生活方式的一种自由，对吧？你把它都收拾干净了，把这个低端人口都轰走了，也未必是好事儿。所以很多事情，我觉得可能讲这种话的人，你自己也是。非常的这个精神分裂的一个人啊，你能用中文给我留言呢，估计还是个中国人，对吧？然后觉得你生来就比别人低贱啊，这样何必跟自己过不去呢？
对吧？至于说西方的自由世界，这个这个你不知道在什么地方啊？这个你到底为哪里的民众在发声啊？让我赶快去污染他们一下，多开心的一个事情。好，继续啊，为什么老觉得价格歧视呢？啊，这是 Switch 2的一条啊，因为 Switch 2我讲到说在日本的便宜嘛，然后其他的都贵嘛，人家就说了啊，说为什么老觉得价格歧视呢？好像也就是电子产品全球价格比较统一，其他任何东西，你买一瓶可乐，世界各地的价格都差异巨大。哎，你别说可乐了，你买个西瓜，中国的西瓜能便宜的把日本人、韩国人给便宜哭了啊！但电子产品呢就是这样，因为它全球上市、全球销售嘛，那也必须是保持一致，对吧？你像 iPhone，对吧？基本上是全球一致。你要有些差异的话，这个苹果公司一定会出来解释，说为什么差异啊？谁收了我税了呀？对吧？然后你说这个叫做特斯拉，对吧？基本上也是全球一致的啊，因为呢，它的生产过程都是一样的，你不像西瓜似的，我在中国种的多，对吧？然后这个流通量大，所以它便宜。啊，你这个韩国、日本它种的少，它就贵啊，这个你是可以解释得通的，而且这东西运输起来很麻烦。你像这个 iPhone 这种东西，或者是像 Switch 这样的东西，我只要生产好了啊，那一个小盒啊，我运到全世界各地去，基本上是可以保持一致价格的。然后另外呢，还有很多的软件产品或者叫服务类产品呢，价格也是一样的。你比如说，老范的会员啊，$10啊，你到全世界任何地方去买呢，基本上都是$10这样的一个价格啊，一个月$10。因为呢，这个就是没有什么这个运输成本，也没有什么制造成本的差异，对吧？所以它就一致啊。那么你在这样的一个明显应该大家公平的地方，非要给日本人降价，对吧？这东西也不是在日本生产的，这东西应该大概率还是在中国生产的啊。然后你拉到日本给他降价，那个只能是全世界的人为日本的便宜 Switch 2去买单啊，这个肯定大家都觉得不爽啊，所以这就是叫价格歧视。还有啊，说这个你说手机比 PC 贵啊，拿1万多的顶配 iPhone 去对比4、5千的中低配电脑，完全是偷换概念。你顶级手机就要比顶级配置的 PC，顶级 PC 多少钱？你不会没概念吧？手机有屏幕，电脑没有显示器吗？一个顶级的显示器或者一个高档显卡都可以卖几个 iPhone 了啊，是这样的。这个应该是我自己的概念没有对齐啊，这个跟大家抱歉。但是另外一个要注意什么呢？就是 iPhone 这个东西呢，它是个标准品啊，这个所有的顶级电脑实际上都是非标品。然后你拿非标品去跟大家比价格，本身这个事情是没有任何意义的。其实标准品的电脑的话，最高的可能就是比较大规模销售的这些电脑啊，其实都没有那么贵，对吧？因为贵了它卖不出去。至于说这个，你比如说这个外星人，对吧？或者是这个像华硕败家之眼，就是 PC 其实是没有这个整机的啊，它笔记本有整机，像什么枪神啊或者什么这系列是有整机的，大概也就最贵的可能也是2万多块钱啊，大概是跟这个叫什么呢？跟这个就是苹果最贵的笔记本是差不多的价格啊，大概是这样。然后，但这种呢都属于是很小众非标品了，就像奢侈品一样，就是真正买得起这种东西、用得起这种东西的人很少。就是我们如果从这个大众消费的这个情况来看，就是大家普遍可以消费得起的 iPhone，跟大家普遍可以消费得起电脑来比的话，iPhone 还是贵啊。所以我觉得在这点上我说的也没太大毛病啊。我觉得在这块确实比较难对齐吧。也跟大家反正都掰出来啊，都摆出来，然后大家自己去思考一下，到底哪个更划算一点点。还有一个啊，这个刊物一下啊，就是微软那些第9代主机呢，微软那边第9代主机的名字是 Xbox Series 啊，不是 Xbox One。对，这个是我说错了啊，因为我家里是原来，我其实 Xbox One 也没有啊，我是有 Xbox 360，原来买过一个 Xbox One，我就没买 Xbox Series 这些。好像就反正没有什么响动吧，在我印象里就没有留下在我大脑里没有留下深刻的印象，所以呢，它这个机器应该叫
Xbox Series X 和 Xbox Series S 啊，就这2个机器。这个确实是它名字反正搞得也很怪啊，这个让我那个也没有太记住啊，这个要跟大家稍微刊物一下，抱歉。好，来了，咱们继续啊，这个只要不攻击别人就可以。老范是高兴什么呀？我这个情商还是有待提高啊。老范啊，新领导没有这方面的意思，当然问了我估计能值多少，我说减1个0，他就想私下评估一下，心里有个数。毕竟项目还没有完全结束啊，那就是估计不想付钱了呗。我觉得啊，那个新领导有什么意思呢？有些话呢会直接跟你说，有些话呢需要你自己去领会，对吧？你不能说是这个新领导说一个几千万的项目，这个少1个0，对吧？我希望找一个人来去给我评估一下，你这个很容易被人当枪使了。你说减1个0，然后最后你评估完了以后没减下去，那你说这个事儿是你的问题还是谁的问题？哎，如果你真的评估完了减了1个0了，对吧？那领导把上面人掀翻，然后呢把这个账不结了，那你最后背锅的还是你啊！所以这种事儿是不能接的。太中立了啊，这样有时候挺累啊。是这个，但是如果太极端了，特别是这种二元化的这个，我自己也觉得比较没意思。你念的是哪里的评论都没看到啊？这个网上的啊，就是我一般是每周会把所有的评论整理一下，然后呢去念一念啊，大概是这样。所以呢我会两边穿插着念，就是屏幕上留的这个评论我会念一些，然后呢我会穿插一些过去1周啊我所有的视频下边的评论。所以你们啊看了我的视频留了评论以后，有趣的我会拎出来念啊，我一般每周大概会拎出20多条来念吧。天天自由民主的人，大多数都觉得自己过得特别糟糕的人啊。事实上，这类人到了美国，也是那些 MAGA 民粹啊。我从来不相信民主，我只相信宪政法治。这个民主也算是一个手段吧。请问范老师，这个港版 Switch 2不用特殊手段上网，可以直接连上服务器玩吗？可以的啊。因为我后来是把梯子拆了，然后发现连着还挺快的，没有任何问题。来迟了啊，来迟了，去点个赞吧。这个美团优先啊，美团优选关仓了，能讲讲吗？这个因为我从来没用过这东西啊，没有研究过这个事情啊，等回头再去折腾啊，不着急。继续啊，这个迪士尼起诉 Midjourney 啊，在这一条里头呢，有人说了，说米老鼠的版权已经过了保护期了，迪士尼这个还能告侵权吗？西半球最强法务确实厉害啊！这件事儿是要讲一下啊，这个是美国规定呢是啊，你一个版权第一次出现啊，或者说一个形象第一次出现，大概是可以有90多年的版权啊，然后呢。这个米老鼠的最初版本的这个形象呢，已经不再受到保护了啊。这个应该是在2024年1月1号开始啊，米老鼠的这个版权就过期了。但是呢，米老鼠的形象是在不断的演进过程中的啊，包括后面的各种的服饰，比如白手套啊，什么鞋呀，后来的这个改变的画法呀，3D 呀，或者是这个它的各种的这种品牌形象啊，就是它在不停的申请。啊，所以这些东西呢，依然还都在受到保护，啊，你如果敢去画米老鼠的话，你依然会被告个底儿掉啊，所以千万不要想着说，这个米老鼠的这个版权已经过期了啊，这个我们就可以去画米老鼠了，这个不是这么玩的。还有啊，是这个跟大家再稍微补充一个这个版权相关的事情吧，邓紫棋啊是。这个因为中国大陆的法律重新翻唱了他的这个老歌啊，这个最终呢算是把自己的歌又唱回来了啊，这个也是一个跟版权相关的故事啊，跟大家补充在这儿啊，什么情况呢？就是邓紫棋大概14岁就跟一些这个
机构签约了，就开始去唱歌，唱完歌以后呢，这些版权就归机构了啊。然后呢，他想再去唱歌啊，唱同样的歌，他就不允许了啊。然后这个机构呢，大概6年没有给他分版税啊，也没有给他钱，他就重新把这歌翻唱了一下，翻唱完了以后就快速的登上了这个也不叫登排行榜吧，就是它播放量巨高吧。然后这个机构就急了，开始起诉邓紫棋啊，在香港起诉他。后来呢，就是说这个香港的法律规定是什么呢？就是它保护的是作品本身啊，你在作品本身如果被侵权了，只要是认定说我的这个差异能够到就是很相近啊，到90%以上的这个相近度，你就算是侵权啊，哪怕是你原唱重新唱了都不行啊。但在中国大陆呢，这个法律更多的保护的是著作权人啊，这个是我自己的啊，我只要原来签协议的时候规定，没有规定说不允许翻唱的话，我就去翻唱啊，翻唱完了以后的话，啊，它就不再受原来的版权保护，所以呢，他这个歌唱完了以后，啊，就是邓紫棋也在那说是像是自己的孩子回家了一样啊，就是自己的歌，然后自己没法唱，对吧？他最后唱完了以后呢，这个在大陆放是合法的啊，在这个香港放就是违法的，它就变成了这样的一个状态啊，所以版权这个事儿呢。不同的地方的规定呢，还是差异挺大的。Cloud 在大陆用总是被封号是啥原因啊 ？Cloud 我就从来没上去过，他们确实是这个封的比较严啊。其实这些 AI 厂商啊，都能知道你在大陆用啊 ，OpenAI 也知道啊，谷歌也知道 ，XAI 也知道。但是现在呢，我发现谁封的比较严呢？就是 Cloud 封的特别严。啊，然后这个美塔封的比较严啊，其他的其实都比较宽松，因为他也知道你不用的话，那么多交钱的人哪来呀，对吧？而且大家都上去聊天，他就会有一些这个数据让他训练嘛，所以这个反而 Cloud 是自己比较黑啊，他每过一段时间就去封。Maga 和小粉红本身就是一体两面，都需要一个大老爷啊，一个。东西来崇拜去膜拜，也都容易不下质疑和也都容不下质疑和反对的声音啊，是这样的。这个因为我们的频道就是因为我自己反复的在中间啊49、51、49、51的蹭来蹭去的，所以呢这两拨人都不多啊。上面说民主宪政的同学啊，我没看用户名，差点以为是胡安了啊，这个无所谓了，这个我们自己开心就好了。只有1928年汽船威利号里的米老鼠形象版权过期了，是的，就是最早的那个过了啊，这个是2024年过期的，应该是96年还是90几年啊，反正可能是96年啊，96年以后过期。就是米老鼠就是迪士尼还去游说去了，说那个是不是可以延长？后来说不能延长了，差不多就到这儿吧。你做中间派很容易被两边打，对呀。所以我们的关注和这个播放量始终上不去呢。但是，我又不能允许自己这个一下就偏到某一边去。类似邓紫棋这事儿，这个 Taylor Swift 身上好像也发生过。我记得 Taylor Swift 也是重录了不少歌，是的。但这个反正也要看这个不同的国家法律规定，然后最终肯定还是要诉讼，诉讼完了到底怎么样还不好说。这个咱们继续啊，这个川普的 T1 手机，说有一说一，看了配置 ，T-Mobile Rev 7 Pro 用的是骁龙6 Gen 1啊，性能比778G 还要差一些。上国内平台搜了一下，目前这个配置的国产手机大概是1000块钱人民币以内啊，998以内。这个那就怎么办呢？这个川普人说这个东西值$500啊，那爱国的就买呗，这个也没有什么办法啊。还有啊，这个有人说马斯克笨呐，搞个 Model 川普电车政策不就都回来了吗？
这个 Model Y、Model 这个 X、Model 这个叫什么Model 3对吧？这个Model S 对吧？你说你直接来个 Model T 啊，Model 川普不就完事了吗？这个小朋友还是这个很可爱啊，但是我觉得怎么说呢？就是有些事情呢，玩闹归玩闹啊，这个川普的大的政策还是说，咱们把石油开采了吧，对吧？咱们把这个油电好好的发展一下，对吧？咱们把这个燃油车好好的美国再次伟大一下，你不是说谁啊给他送个东西他就如何如何的，人好歹也是个美国总统啊。而且这种事情呢，我估计马斯克自己也不会去做。马斯克现在干的活是什么？就是不要补贴，我不需要补贴。为什么呢？原因很简单，他现在比所有竞争对手领先。如果现在没有补贴的话，他能活下来，其他人活不下来了。他等于是光脚的已经上岸了，对吧？他现在要干的事情就是剩下光脚的你们都不许上岸，对吧？这个是他现在要干的事情。所以取消补贴实际上是对马斯克有利的。很多人都觉得川普取消了这个电动车补贴，对吧？对马斯克是有害的。对吧？这个是这个忘恩负义也好，或者说，马斯克很笨，对吧？花了好几亿美金把川普选上来，还把自己的这个电动车补贴给搞没了。首先我们要搞清楚，就是在马斯克刚开始做特斯拉的时候，他是靠补贴活着的。现在这个时间点，他已经可以在中国跟中国这些厂商打价格战了，对吧？美国这个车其实它是有很多利润的，你不需要补贴，它可以降价。那在这种情况下，剩下的人你想再追赶他的脚步，再想去这个跟特斯拉竞争，玩死你，对吧？要不给补贴，大家都别给啊！这个就是马斯克想要的，川普就给了他想要的东西。继续啊，我在美国手机卡就是无线高速流量，问题是不能开热点的，也不能换上路由器上面用啊，不然直接被ban，所以无限了个寂寞，是这样的。就是怎么说呢？你就算是无限流量的手机，你拿它刷 4K 视频，你不停的刷，你能刷多少？刷不出多少来，对吧？但是你一旦是开了热点了，或者是挂了路由器了吧，它那个就没法控制了啊。这种确实是如此。在大陆呢，原来也出现过这种就是完全无限流量的手机卡，后来就大家也不再推这个东西了，这是可以检测出来的。好，继续啊，这个手机如果组件都是在别国做好了，仅仅在美国组装，还宣称是 Made in USA 的话，会被 FTC 啊，也就是联邦贸易委员会认定为不公平竞争与欺诈行为。在它这个联邦法规里面啊，标题16，哎，专门给我摘了一下啊，第323部定义了美国制造需要同时满足的几个条件。产品的所有或几乎所有成分或部件都是在美国制造或采购的，在美国制造并采购啊，然后产品的所有重要加工过程是在美国进行的，产品的最终组装或最终加工是在美国进行的，就是这3条都要满足，也就是说，产品应当不含任何美国之外的成分，或仅含有可忽略不计的外国成分啊。那我觉得美国就造不出任何东西来了吧？这个美国还能造出啥来呀？啥也造不出来了，对吧？这个就不用费这个劲了吧？你吹了牛逼说我这个美国制造，那干嘛上中国来买稀土呢？干嘛到中国去买各种部件呢？这个事儿就没法整了啊。所以我觉得大家可能都不用太去研究这个美国制造这个事情。来了啊，这个欢迎，弄个新车 Model T 啊，这个很难。弄成更大一号的皮卡，它皮卡现在不是卖的不好吗？还召回什么的。Model 川啊，这个川建国同学需要好好的领会一下了，这个马屁很有可能拍在马蹄子上。好奇，请问美国本土特斯拉是美国制造还是中国的？美国本土制造啊，美国自己是有超级工厂的，它在美国制造一些，然后可能还有一些是在墨西哥制造。中国生产的特斯拉的出口呢，主要是出口到东南亚
欧洲的啊，欧洲的特斯拉就是柏林超级工厂，好像产量一直，不是特别够使啊，不是特别够用。然后，呃，反正美国应该没有太从中国去运这个特斯拉过去。好，我们继续。刘强东618发声啊，致敬了谁怼了谁啊？这条有人说了啊，别忘了刘强东还有做京东稳定币啊。是的，这个京东稳定币呢，现在已经是做的，算是这几天正热的时候啊，因为各种稳定币法案在往前推，但是呢，国家现在要整治一下，因为有好多人去炒稳定币，这个其实是很二的一个行为啊，稳定币是没法炒的，那个东西跟法币的价格是完全绑定的。对吧？你买再多的稳定币，买完了以后，它就只能是你把你买稳定币的这个钱直接存在银行里，或者存到这个账户里，它是没有办法让稳定币升值的啊。现在一帮人去炒稳定币去了，然后像京东也好，亚马逊、沃尔玛这个什么这样的山姆这样的公司去发稳定币，最大的一个原因就是他们需要做这个跨境支付啊。原来这些大的这个商务平台啊，甭管是零售平台还是电商平台，他们每年估计就是消耗给这个SWIFT 的这个手续费，每年大概都得上亿美金，对吧？所以你只要搞了稳定币，等于这个钱就直接省下来了，我就不需要再去过 SWIFT 就给你交这个手续费了，对吧？这个效率一下提升很高啊，而且这个成本一下降低啊，再不要说后面的还有很多的想象空间。对吧？这个最简单的，你比如说，你可以去这个进行稳定币金融服务啊，因为它是稳定币了嘛，借款啊、拆借各种拆借或者一些在稳定币范围内的一些投资理财的项目，它就可以慢慢的去搞一点这样的事情啊，这个就可以有快速的利润回来啊，所以稳定币肯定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节点啊。现在中国的话，京东稳定币。然后阿里的稳定币啊，这不是阿里了，叫支付宝稳定币，应该最近也快要上来了。继续啊，说这个刘强东618发生这一条啊，说是真是假啊，先不管啊，贬低他人、抬高自己本身就是一种卑鄙的行为。作为普通人，如果你身边有个朋友整天在你面前用这种方式贬低他人、抬高自己，他肯定也会在他人面前贬低你啊，抬高自己。作为企业家，都是为了挣钱，用这种方式就是典型的恶性竞争，更无耻。你给员工什么都是为了挣钱，都是笼络人心的手段，大家心知肚明啊。恶意贬低他人，抬高自己，就是虚伪下作啊。这个一定是一位儒学大家吧，给我讲这种话。怎么说呢？人类啊，相互之间八卦啊，相互之间拉踩这个事儿呢，是人类的本能啊。任何人说我从来不这个拉踩他人呢，这个人就是最虚伪的伪君子，对吧？如果没有这个相互之间的八卦的话，人类大概都没法诞生啊。这个就是当时这么多个人种一起去繁衍啊，或者都去演变的以后，为什么尼安德特人最后挂掉了，然后让智人起来了？就是智人喜欢八卦啊。然后呢，我们可以用语言相互之间的去讲说张家长李家短这个事情，然后可以让我们形成新的这种协作啊，所以我们可以形成更大的聚落。然后这个聚落其实不是靠什么什么伟大的主义啊，或者靠这玩意儿聚集的，就是靠八卦、靠故事、靠这个张家长李家短聚集起来的，对吧？然后我们聚集起这样的群落以后，相互协作，才可以去这个把事情搞定啊，才可以去真正成为这个基因的传播者，然后到我们现在这一代依然是智人的后代，对吧？所以不要去讲这个事情啊，抬高自己，贬低他人。然后另外呢，就是这个你觉得别人卑鄙的时候呢，其实你就很卑鄙啊，就是这样啊。这个至于其他的，只要他愿意把事儿做好啊，这个比如说愿意给工人啊员工多发钱，对吧？是为了挣钱没毛病啊，也是为了拉拢人心也没毛病啊，对吧？但是就跟刘强东自己说的是，我装，我就这么装了，对吧？如果大家都愿意装，那这社会不就变好了吗？对吧？你说不行啊，你不能贬低他人，你可以给别人多发薪水，但是那些给别人少发薪水的，你不能说他，
啊，那人家就可以心安理得的给别的公司人少发薪水，啊，这种人上来说这个，骂刘强东的人，你到底何居心呢？对吧？你是不是觉得我给别人少发了薪水，你不能说我啊，我就这样了，对吧？你任何人敢贬低我给别人少发薪水这件事情，啊，你就是这个虚伪下作，对吧？这个好开心的一个人啊。再往后啊，说这个物流、外卖、这个酒旅这些阿里都做呀。对，阿里原来是都做，但是呢，阿里的做法是拆开了做。啊，它物流呢是菜鸟物流，包括饿了么啊，然后呢这个外卖呢它有饿了么啊，然后这个酒旅啊它也有啊，是叫做它那个东西叫什么来着？叫反正阿里也有一个专门订酒旅的一个平台啊，它都有。但是都是拆开了做，它没有形成真正的聚合力，对吧？没有在内部进行边际效益、边际成本的下降，啊，那么在这样的情况下，它等于是什么呢？只是利用了阿里的资金，然后其他阿里的这些供应链这些东西通通都没用上，啊，这就是阿里的做法。但是现在阿里在调整，就是阿里现在也是在慢慢的把拳头收在一起，说我们不再去分拆了，我们要通通都收回来，我们要统一一起做。阿里呢，肯定里头聪明人也很多，对吧？我们毕竟是在外边喝茶聊天的人嘛。这个阿里内部的人也看明白了要怎么做啊，所以现在阿里的战略就是逐渐收紧啊，要重新去做这个整合啊，业务整合在一起，这是他们要去做的事情。网传小米前副总监冯德兵啊，与200多名正妹签了包养契约。这个，不知道啊，这个好像我看到有他的视频在传播啊，但是我没有去下载，没有去看，啊，好像有这么个事儿，但是具体是怎么样事情我不太了解啊，我只是看到有这样的视频在传播而已。好，继续啊，这个2.8万跨省救护车转运费到底贵不贵？有人说了啊，说朝阳医院现在完全没有下线了啊！我一个亲戚刚查出癌症，外科主任就直接推荐到莆田医院去，说比朝阳医院肿瘤科专业。我不知道，因为我父亲去世之后，我们就再也没有跟朝阳医院打过交道了，所以朝阳医院现在到底变成什么样了，不知道啊，我也不想知道，因为你要去那儿的话，大概率身上还是多长出了一些不该有的东西啊，这个好吧，这个看看他们以后能不能整治吧。所以以后这些事儿叫多曝光啊，这个多去这个拍抖音啊，多去告诉大家说这个谁谁大夫怎么样了啊，可能会变好一些。啊，阿里是飞猪，对，说对了，我是刚才脑子边上一下没想起来，现在关键也是不怎么出门了。还有人说了啊，说这个不是所有地方都像北京一样，我们那儿的县医院一直都是医生引导你去外边固定药店买药，他们有返点。即使是北京，2年前某3甲做造影的时候，人都躺进仪器了，才叫家属去交另外的材料钱，这钱肯定是进了小金库。我觉得他们举报肯定还有别的不爽的原因。而且这跟老师被举报完全不一样。如果医院里的这种私规则，比较多的被允许，后续私收费的肯定越来越多，也不会倒逼他们改革啊。这也是教育医疗产业化的结果。这些年啊，墙内某些平台的评论笑笑就好。代表不了民意啊，这个民意这件事呢，他代表不了，我们也代表不了啊，我们只能是各自说代表自己的意愿。这个事儿呢，怎么说呢？我原来认识一个朋友吧，他呢是卖那个心脏支架的啊，然后那个就是好像是我忘了是心脏支架还是心脏手术里的一个什么小的配件。他呢就是这样的，就是这个人上手术台了以后，就问家属说你要国产的还是要进口的，
对吧？那个你要是国产的，我就给你直接做了，就做完就完事儿了啊。这个但是医生的嘴嘛，肯定是吓你个半死，对吧？这个万一哪天里头有点什么问题啊，你这个可能就救不回来了呀。进口的呢贵啊，而且不能走医保啊，这个就必须要这个单独交钱，而且要现在交，对吧？原来我认识一个哥们儿专门干这个的，所以他呢就是拎了个手提箱啊，在医院里头四处游荡，这个因为他也用不了太多嘛，就是有些时候就人呢给打电话啊，说几楼几楼这个手术室赶快送几个上来，对吧？他就赶快给人送上去啊，这个确实是存在的啊，这些年不知道了啊，是不是这个现象依然存在不了解了。至于说这个东西到底是不是教育医疗产业化的结果呢？我认为并不是啊。教育医疗产业化本身这个事儿没有任何问题，问题在于哪儿呢？问题在于没有相应的规则建设，规则没建立起来啊。那么在这样的情况下，你去做产业化了，那就很麻烦，就跟股市一样，对吧？永远3000点的股市，为什么？因为没有规则，没有办法去检测，没有办法去监控，那大家就可以随便从股市当提款机往外提钱。那大家就股市就是在中国金融算是个金融消费，对吧？我进去得到了情绪价值，我花了钱挺开心的啊，就变成这样的一个状态。所以呢，永远不要去说啊这个比如说啊这个无商不奸啊，或者说这个产业化了就怎么样啊，万恶资本，不要想这些东西，没有规则才是真正的问题啊，资本商业化运作都没毛病。继续啊，这个不调查直接处理这种现在比较普遍啊，上面就是鼓励举报，只要让你难受就行，举报成本低啊，是这样的。现在但是举报这个事儿呢，确实让社会变得比较恶劣，对吧？这个因为大家谁都不太希望在一个举报成风的地方去生存啊，因为每一个人看别人都像坏人嘛。中国这种举报制度呢，应该是在文革以后开始啊，就文革期间开始有的。对吧？这个要求去学生举报老师，儿子举报父亲，对吧？这个要大义灭亲，都搞这些东西，啊，这个本身是一个就是非常破坏这个社会经济结构或者叫社会价值结构的一个形象一个行为吧，这个是非常不好的啊。我今儿还在这个帖子里贴了一条呢，我今儿是在外边看了一个笑话啊。说小明去上这个禁毒的培训啊，然后小学生嘛，觉得深受感染啊，然后就把他爷爷举报了啊，他爷爷是在家里头偷偷种了一小片的罂粟，举报完了呢，这个警察就来了，把他爷爷抓走了嘛，然后给他送锦旗啊，说你这个时代很好啊，你这个大义灭亲啊，你应该得到一个锦旗。然后小明也很激动啊，说哎呀。这个我以后也要去当警察啊！我要像你们一样去抓这些这个毒贩子啊！我要去干这件事情。而那警察说这个不行啊，你不能去当警察了。为什么呢？因为当警察你的政审过不去啊，你是这个制毒贩毒分子的这个直系亲属，大概就是这样的。这就是举报的一个结果，对吧？所以我今天专门贴了这样的一个帖子出来，跟大家共勉一下。对，刚才讲啊，阿里的这个差旅平台叫飞猪啊，我还用过啊，这个第一次1.75倍速追啊，挺好。我其实说话还算慢，现在美国也可以举报非法移民了，对，是这样的，就是，哎，我觉得川普真的叫川建国，没叫他错啊，这个很多事情看着挺像的啊。好，我们继续。川普的 B2轰炸机突袭伊朗这一条啊，这个有人说6架 B2轰炸机向福尔多地下核设施投了12枚钻地弹，另外1架 B2向纳肯兹核设施投了2枚钻地弹啊。这个因为当时我们去做这个直播的时候呢，很多消息并不是特别清晰吧。现在呢，这个信息就更多的明确下来啊，我就跟大家稍微的补一下。啊，这个是当时做直播的一个后续吧，当然是，大家现在回想起来，我们当时讲的是什么？讲的是最后看怎么收场，对吧？如果大家就是到哪天就不打了，啊，都双方宣布胜利，
对吧？就可以直接收场。当时我还说，哎呀，这个伊朗是不是直接往海里拽点这个导弹，或者往一个这个炸不着人的地方拽点导弹，然后宣布胜利，这事儿就结束了呢？然后一帮人在下头骂我，说这个，有些人说这个老范实在是太不懂这东西了啊，说老范你不要来讲政治了啊，在这儿呢，首先要讲，我讲我想讲的，你要不爱听你可以不听，对吧？你不要觉得你这个不要讲，那个不要讲了，你可以不听嘛，对吧？你听了以后还要在这骂这个事儿的，挺没意思的。我讲的挺开心的啊，然后呢，这个我觉得最终收场的方式呢，其实跟我们当时想的差不多，对吧？就是这个本来可能双方打来打去的也没有什么结果，然后上了个老大说乒了乓啷砸了一顿以后说，你们都服了没？就这样吧，啊，咱们就两边就罢手呗，对吧？他不就是这么回事吗？啊，最终两边就是别别扭扭的，算是啊都停手了，然后双方宣布胜利，对吧？这个以色列内塔尼亚胡1个礼拜之前就说我基本上都打完了啊，我战略目标都实现了，对吧？这个伊朗最后把这些导弹扔完了以后说，哎，我也报复完了啊，就这样了，咱们赶快谈吧。实际上两边都不想打了啊，但是这面子又下不来，那最后美国人说来，我给你扔一堆导弹下来啊，那么最后咱们一块把水搅浑啊，咱们一起来搞这个事儿不就完事儿了吗？就大家就停火了啊。当然，像川普的嘴呢也是这样啊，那停火了以后，过2天再说点别的事儿也不好说，对吧？所以呢，都没法整啊。好，继续啊，这个绿卡可以注销啊，正常移民、非法移民都可以啊，这个就不了解了，没拿到过啊。举报不是问题，问题是，在不讲规则啊。是这个举报呢，其实举报这件事本身就在规则以外了啊，就是你正常的规则以内已经没法搞定了，才去搞举报的。图啊都可以向 ICE 去检举啊，是好吧？这个字应该是囧吧，但是字儿太小，我看不太清啊。川普就是要把美国几百年的基业和信用霍光的节奏啊，这个是真的。就是川普折腾来折腾去，他其实好多目的达到了，对吧？特别是现在的 TACO 交易啊，这个你看到这个美股向下走了，就赶快去买，买完了以后过2天，川普没人折腾又把它折腾起来了。川普自己家族这个买空卖空或者买涨买跌这个事儿足够他挣钱了。前2天还欢天喜地的把川普大厦的可能1亿多还是2亿多美元的债务连本带息一把都还了啊！这个总统真不是他白当的啊，这个太牛了，对吧？但是这个过程的这个怎么说呢？就是有点太急功近利了啊！这个朝令夕改，这个信誉还是很有价值的。大义灭亲应该大力宣传，不懂现在各种举报文化盛行，特别举报老师不理解这个，哎，这个怎么说呢？你说你不让他举报吧，这事儿肯定也有问题，对吧？但是这个举报来举报去呢，这个哎，反正还是要看上面人怎么处理这个举报的结果吧。老范说的是对的啊，看看不知道哪条是你写的评论让我给怼了。这个反正我说开心了就完事儿啊。ICE 现在就是川普的盖世太保啊，好吧。伊朗背后是俄罗斯和某国，哎呀，这个别想这个，这个每个国家呢都有各自的利益，对吧？伊朗呢可能是离俄罗斯和某国稍微近那么一点，但是真到打起来呢，也没有任何人会拉他一把，对吧？最后只能是自己认怂。而且伊朗因为前面就跑去跟美国做伊核谈判，对吧？川普还说我要给你取消各种限制，其实已经背离了俄罗斯跟某国了，也导致这一次出来了以后，大家其实除了呼吁啥也干不了，对吧？因为你都已经出去谈判去了，我还跟你谈什么呀？我还折腾你什么劲呢？就这样吧。以前啊，美国编排苏联的笑话，现在全在美国身上应验了。挺好的呀，这个30年河东，30年河西呗，多好玩啊！
例如有网红宣扬挺中俄医者，应该检举。这个其实看风向，这两天呢是大量的，应该是上个礼拜吧，一大堆的车圈的这个网红都被抓，都被封号了。然后呢，这几个礼拜是大量的唯史论的都被封号了。唯史论就是说这个西方历史都是假的，啊，这个实际上就是自己编了一大堆狗屁不通的这个逻辑，然后上来说这个西方所有发明创造都是从中国抄的，然后西方的历史都是他们后来人编的，然后西方那个时候就完全茹毛饮血，就是有这么一帮人，啊，他们的账号呢最近也是被封了一大批，所以反正就是风向变呗，你也搞不清它风向怎么变，然后就会不断的发生这个关注点的转移，啊，这个举报没有任何问题，你觉得哪儿不对了，大家就去举报啊，这个都挺好。举报是另外一种形式的上访，上访本身也是在体制内没法解决问题才去上访的啊。在美举雪旗游行者也可以举报啊，雪旗是什么呀？我现在看美国举的都是墨西哥旗去游行，就爱看川把美股还有币圈弄跌好抄底，对啊，这就是taco 交易嘛。这个绝对稳啊！这个而且川普这个人还特别逗，就是每一次他还真说，对吧？说大家赶快去买股票啊！然后那个这一次是喊的什么呀？这一次喊的是这个油价该跌了吧？喊完了以后，乒了乓啷跑去扔炸弹去了，扔完了以后直接谈判成功了，对吧？这个就是这么神奇啊！你能怎么办？伊朗拥核是不可逆转的啊！川普打击伊朗，证明了朝鲜玩命搞核武器是对的，只要搞了，就得挨打，搞成了，美国也就怂了啊！这个，他到底怂不怂这个事情还要一步一步往前看，对吧？对于川普来说，肯定现在最大的敌人不是伊朗，也不是朝鲜，而是那个叫鲍威尔的家伙，一上来就是 Good afternoon， 对吧？然后他妈的股价就咵就下去了。就是这哥们儿现在是川普最大的敌人。如果这个事儿搞不定的话，外边都是扯淡，对吧？他现在把外边搞来搞去，这个甭管是乌克兰还是以色列，都是惦记拉着他下水。他也没办法，乌克兰虽然没被拉下水，但是以色列这个确实被拉下水了啊。但是呢，他也飞快的把这事收拾干净了，已经算可以了。处理举报的方法才是重点啊，这个是对的。唯史论那些人真的是太离谱了，他们被封的那天被称为永乐大典历史上最黑暗的一天，这个反正也挺开心的一件事情吧。封号的事儿嘛，老话说得好，行不可知则微不可测啊，是这样的。这个反正我也不告诉你为什么，然后就该封就给你封掉了啊，就是这样的。好，我们继续读网上的评论啊，这个 AI 可以取代张雪峰填报高考志愿吗？这个有人说了啊，最有可能是他们公司里边自己用的就是 AI 啊，这真的是智商税。这个人家能够把 AI 调教好为你服务，怎么叫智商税呢？啊，不能这么想啊！你就跟这个大师傅给你做饭似的，你真的要从麦子开始让大师傅种吗？啊，或者大师傅开始去种水稻、去种菜去了，然后才能给你炒，不能说买现成的这个给你炒，这事儿都不行，没有这个啊，这个人家也要提高效率，然后来为更多的人服务啊。继续啊，说 AI 是很难个性化的，记忆性和学业评估最难的是客户是牙膏啊，挤它不出来啊，这个事儿其实说错了啊，AI 是最容易个性化的。对吧？而且这个记忆跟学术评估的这件事呢，就是现在至少记忆吧，就是现在所有的大模型厂商都在做的，甭管是豆包也好，OpenAI 也好，现在最有价值的就是记忆，对吧？这个我要留住每一个人的记录啊，这个事儿是现在走的已经非常非常好了啊。至于学术评估的话，学业评估的话，等大家明天早上来看我的节目啊。这个我来跟大家讲讲 AI 怎么去做学业评估。然后客户挤牙膏这件事，就是你不说啊，不跟他沟通，他就不给你把信息交出来呢。这个确实是需要人啊，你有一个沟通的过程。
但如果 AI 的记忆做得非常好的话，你就等于没有这个沟通过程，它所有的沟通过程都在 AI 聊天那个过程中就解决了啊，所以呢，这块还是要逐渐的去向 AI 转变吧。再往后啊，说张雪峰深耕多年，知道其中的一些内幕和潜规则，这是 AI 不能比的。不过对于普通人来说 ，AI 确实能够消除很多信息壁垒，减少信息不对称，这就足以对张雪峰造成压力了。可以预期的是，张雪峰服务要涨价啊，这个涨价是必然的啊。然后呢，张雪峰所知道的这些所谓内幕和潜规则呢，实际上都是可以去训练 AI 的啊，或者形成一些本地知识库啊，让 AI 在回答问题之前呢进行检索以查询啊，这个事儿都是可以搞定的。所以这些东西，张雪峰内部啊，就是公司内部的人都可以把它用起来，没毛病。但是啊，因为他是人嘛，真人服务嘛，啊，涨价这个事儿是必不可少的。继续啊，要的大概是少讲话啊，也没有少讲话这件事儿你是没法控制的，对吧？你只能控制说谁可以说，谁不可以说，对吧？所以像我以前经常讲说，哎，现在有一个什么热点事件啊，我们先不看大家说什么，而是看谁能说，谁闭嘴了，对吧？这个事儿是值得去看的啊，这个事情本身就已经代表了上面的这个意思和风向。有人说，例如 ATT 在聊天室留言挺中国，可截图账号留言啊，这个电邮 ICE 就会立即被这个审查办理啊，好吧，这个所以大家都小心一点啊。以前我们说在国内都需要脑子里住个中宣部，以后看来在美国脑子里需要住个 ICE 啊。情绪价值很重要啊，比如 AI 肯定是不能取代老中医的啊，老中医这个事儿就算了啊，我觉得没必要再去拯救这东西了。GPT 的记忆做的还是不错的，是的，这块做的已经很好了。我今天跟他讲，我说我可能要组织个线下活动，帮我做个规划，他马上就知道啊，说你是老范讲故事的频道啊，你现在想找一个做一个线下规划啊，那这个就挺好的。美国确实没有以前自信了啊，这个是这样的，很多呢就是因为缺乏自信才会去导致很多动作的变形。来了点赞啊，欢迎。昨天新闻，一个挪威人手机里边恶搞万斯的表情包就被拒绝进入美国了，好像是有这样的一个新闻啊。而且现在的话，就是中国的留学生要进入美国之前啊，要去申请签证的时候，要公开他的这个叫什么呢？要公开他的社交媒体账号啊，要让美国的政府去审查啊，或者说让这个签证官去审查啊，审查完了以后才能知道你能不能进入美国啊，它是这样的一个政策。思想钢印嘛，用了都说好啊，这个确实是一个低成本高效率的工具了。继续，饿了么啊，不是饿了么，这个特斯拉 Robotaxi 这一条啊，首先说的是，这个$4.2的价格是测试期间固定的费用，无论演进啊，这个并不是真实的运营时的价格啊。后边这句话没看懂啊，还有人讲了说$4.2啊是大麻价格，非常伊隆马斯克啊，是这样的。这个呢，就是在这条里头啊，首先我在讲的时候呢，肯定有一些信息没有收集特别完整，但是讲故事嘛，讲错了，请大家包涵啊。毕竟不是给大家讲课的，我也大部分人其实是没有收钱的，对吧？这个你们只是看我视频的时候看看广告，有错误的时候呢，要稍微的容忍一点。这个我也会承认错误，我不会说是出了错然后说你们都是傻子，我就是对的啊，不会干这种事儿。这个里头其实有两个明显的错误啊，一个是这个$4.2，因为我没有太看，因为我也不知道说这个东西到底是怎么算的，所以呢，我想了是$4.2的起步价。然后呢，另外一个就是说副驾驶上是不是有个刹车啊？因为讲的是副驾驶是安全员嘛，但其实副驾驶是没有刹车的啊。
这个乘客坐在后排啊，这个确实是我自己查资料的时候稍微的漏掉了一点点啊，这个跟大家道歉啊，就是错了我就道歉。另外一个这个$4.2的大麻价格呢，这是一什么梗啊？一开始不知道，然后有人给我留了言了以后，我还跑去查了一下啊，我先去问豆包，我说$4.2大麻价格是个什么梗？然后豆包说，在中国买卖大麻是违法的，我不能回答你的问题啊，这个。然后我就问 ChatGPT， 我说这是个什么梗呢？啊，后来告诉我说这个是，大麻亚文化的一个标志啊，说是，最早的时候，美国的学生会在下午4:20的时候跑去这个外面采摘这个野生大麻回来去吸食，然后呢，逐渐就发展到说4月20号呢，就相当于是他们大麻的一个节日一样。然后很多的地方呢，也都是以$4.2为这个暗号啊，并不是说大麻真的只是这个价格，而是以这个为暗号来去进行大麻的一些交易，对吧？这个就是属于懂的都懂这个意思。所以，这个马斯克把这个叫做什么呢？他这个 Robotaxi 的价格定在$4.2呢，也是就是很马斯克的一个玩法吧。啊，这个也跟大家呢。汇报一下我的学习成果啊，就是有人给我留了我看不懂的梗，我会去学习一下。还有啊，说这个老范设想还是太保守了啊，不太遥远的未来，代步用私家车应该会被 Robotaxi 淘汰，出行方式会是类似以订阅的方式购买服务，而且在你叫车的时候就可以预定车上带着肯德基或者是星巴克。出行过程中可以唱 K、看电影、看油管。私认为啊，这才是 Robotaxi 被这个称为 ChatGPT 的爆点的原因啊。这个我觉得这个看未来吧。这个只要是 Robotaxi 逐渐开始普及了以后，它上面的各种业态都会逐渐的丰富起来啊。也许没准有人喜欢车震，对吧？我就是一定要叫个 Robotaxi 上的，还要有人跟我一块车震一下呢。啊，这个都是可以想象的空间吧。还有啊，说 Waymo 和极客合作生产真正的自动驾驶车，没有方向盘、后视镜、刹车这些玩意儿啊。Waymo 现在有1500辆车，数个城市运营，到时候用极客替补，成本不就下来了吗？啊，这个不是这么容易的啊。马斯克的商业模式呢，其实很神奇啊，就是，你要想清楚一件事儿，你就算是能够生产个，比如一年能生产个10万辆车，啊，你跟已经有300万辆车保有量的特斯拉去比成本，啊，你想啥呢？这是不可能的，对吧？然后你新造的这个车，你还需要去找钱去把它造出来，还要运到美国去，因为极客这个车是在中国造的。对吧？然后你再要去通过各种审核，这个过程是非常非常麻烦的啊。你像马斯克做的另外一个生意啊，也是非常有意思，比如 SpaceX， 对吧？他放火箭，放了半天以后，做了这个叫 Starlink 的公司，开始收费，开始甚至盈利了，然后再去跟别人竞争，别人就彻底没法跟他竞争了。你说现在蓝色起源，我想跟他竞争一下，你咋竞争？对吧？人家那玩意儿放着是挣钱的，你这玩意儿放着是赔钱的。啊，那你咋跟他竞争？你没法跟他竞争。所以现在这种就是轨道发射任务，大概80%-90%都被 SpaceX 给吃掉了，你没法跟他竞争，他盈利的，对吧？你咋弄？这个就是马斯克的玩法，就是我第一啊起的比别人早，然后我干的比别人狠，然后等我要去开始干的时候，就是已经积攒了巨大的势能，开始往前冲啊，你别人根本就没法竞争，对吧？这个东西不是小聪明可以搞定的啊。好，继续啊，说看起来比较合适生搬硬套的，好像是比亚迪，玩个买车帮你自动赚钱的金融套路，又能消耗掉已经爆炸又停不下来的产能，又能给产量炒价格啊，又能给存量炒价格啊，这个事儿怎么说呢？不是这么容易的啊。就是首先，比亚迪自己的智驾系统就干不了这事儿，然后第二个，就算他能干的话。他只要还这个想着卖他这个什么仰望 U8呀，什么这种或者可以跳一跳的这种玩意儿的话，都不是那么好搞的。而且现在，大量的替他压车的这些人啊，都是，什么呢？都是这个4S店啊，或者是一些二手车的车商，
你如果真的能搞这件事的话，就至少压进去那批车你是搞不了，你必须要造新车去搞。那这些替你压车的这些人会杀了你的，对吧？你让我这个压在库里的车彻底出不去了，对吧？你现在都开始走下一步了，所以他没法走这条路啊。这个视频啊，就是特斯拉 Robotaxi 这条视频，我是讲过了。我说中国厂商基本上没法追赶。从申请签证到入境都要查手机的。这个申请签证，我记得进去的时候是不让带手机的呀，就签证大厅就不允许带手机。美国大使馆外边专门有存手机的地方，对吧？然后做那个签证就是入境的时候，海关入境的时候，手机也是不让拿出来的。这个我不知道现在是什么样了啊。反正以前我入境美国的时候，就是你开始排队就必须把手机收起来了啊。当然你至少不能拍照啊，你不能说我在这儿拍个照，这事是不允许的。你进去了以后，反正比如说我排队的时候发个短信啊，或者是发个微信还是可以。而且发微信还发不了，我记得是旧金山的那个海关大厅，就是在那排队入关那个地方是没有网络的啊，只要一进到那大厅里就没网了啊。所以这个我不知道他们后边要怎么操作这件事情。不可能纯用 Robotaxi 的人用私家车，除了是一个私人空间的要素，还有一个原因是因为私家车也是自己的一个一个存储空间。很多人喜欢把一些东西放车上，如果是一个共享的全自动的汽车，就没有放东西这个功能了啊。这个其实就像现在国内自行车都变成骑行了一样啊，就是说有些人说我需要这个娱乐一下啊，或者需要锻炼身体，我去买个自行车。然后那个不需要娱乐和锻炼身体的人就去用共享单车了啊，以后可能也是这样，就是你家里没准会有个车啊，或者说压根就没有。然后呢，你说我需要开跑车，我需要越野，我需要出去玩去啊，你可以开自己的车去。然后你说我就是上下班啊，或者说就是办一些比较固定的重复性的事情的话，就可以用这个共享汽车。马斯克做的好像都是高技术含量、新赛道，挺让人佩服的。是的，是的，是这样的啊。我来了啊！招呼一个7月10号线下聚会，大家来不啊？这个等一会儿我来去讲这个事儿，不要着急。我的意思是手机里边的内容啊，手机，但是反正我在大使馆里就没有拿出过手机来，因为就不让带进去。美国的私家车内是不是也属于城堡法保护的空间啊？这个就不了解了。上周刚入境了一次美国，没查手机啊。这个反正我也从来没被查过。我是以前，但是我也好长时间没入境过美国了。是的，如果你坐车里被入侵，你可以开枪自卫哦，还有这样的规定。也不是人人都查手机，是抽查，好吧？但我印象里反正旧金山的那个入境大厅是没有网络的，那拿着手机发现连不上网，那咋玩？签证是提交社交媒体账号，对，这个让他自己去看呗。属于承包法保护范围啊，好吧。好，我们继续。饿了么这个前 CEO 贪腐被抓啊，有人说了啊，说这个是奉斥刘金堂语文成都的武器啊。这个刘字呢我不认识啊，所以我说这个字是一个挺难认的字，对吧？人家告诉我说这个字是奉斥刘金堂的刘啊，是一个又给我上课了啊，欢迎啊。再往后啊，说胆子怎么可以这么大？除非后台比较大，骄傲了啊。这个事儿呢，确实如此啊。这个怎么说呢？就是很多技术官僚啊，就是我认识一堆的技术官僚，他们呢，对技术过度自信啊，就觉得我已经懂技术了，我可以搞定所有的事情，技术都可以搞定啊。这个也确实是容易啊，一旦得到权力了以后，直接就膨胀掉啊。这个确实是会出现这样的事情啊。这个还有人说老范以前的职位经不起审查吧？其实还好啊，因为我原来呢在公司里边啊做开发者关系这事儿其实无所谓，因为我是一个叫成本部门啊，我是花钱的。
啊，所以而且花的都是小钱啊，这个不会有什么大问题，最多就是说，哎，我花钱去租的酒店怎么样？我花钱去这个租的会场怎么样？是不是租贵了啊？这个就算有呢，也没多少啊，这个你也懒得跟他费劲啊，这个一般我是不会费这种劲的。然后第二个呢，就是后来做投资，但是呢，我是战略投资啊，就是在上市公司里做战略投资。上市公司的战略投资呢是没有任何油水的啊，就是你做的所有的单子都是要过财务法务的去审计的啊，然后他们有任何问题你都需要去解释，对吧？这个你绝不可能说，哎，我自己有亲戚，然后我这个把钱投给他，怎么样，没有这个啊，这个没有这个能力。上市公司都是这样的。好，再往后啊，说这个，请问一下，外国这种公司啊，外国公司这种职位会贪吗？这件事儿是这样啊，就是都有啊，只是呢这个规模和比例的问题。你说中国这样的职位呢，也不能说十个都贪，对吧？他没准10个里头有这个4、5个贪的啊，然后贪的比较大，对吧？这个是中国的一个状态。这个当然我们也没有做过，就是我自己也没有做过统计和调查，这个说了不算。外国呢，比如说他就是10个里头呢，可能有1个2个贪的，啊，贪的这个比较小，对吧？可能也就是这样啊，不会有特别大的差别，啊，你说这个到国外他就彻底不贪了啊，这个事儿挺难的，因为国外公司里头每过一段时间也会抓出来，对吧？你就认为抓出1个来，就可能还有一堆没抓出来的，对吧？他反正每过一段时间也抓啊，这个都有，所以不要觉得外国公司就没有这事啊，这是中国特色，没有这个啊。所以大概就是这样，这就是我们今天网上的所有评论，然后再看看这个6月21日，一名39岁的申渊国是哪儿啊？男子在英国公开支持台湾独立，并立即向英国寻求庇护，这个获准啊，这种其实是挺没意思的啊，就是政治避难这个事情就是美国有专门的培训机构啊，就教你应该怎么去这个表演，怎么去说，然后在身上怎么去做假伤口啊，这个就挺无聊的啊。就是如果他有这种渠道的话，那就一堆人去做，对吧？那这个很快这条路就被堵死了，这个就很没意思。还有这种 bug 啊，一直都有。你租你的车啊，在租车的当下是你的承保，但是出租车不知道咋算，而且未来的 Robotaxi 咋算也不知道啊，这块还要看吧。这个我觉得反正新生事物法律慢慢跟上吧。然后不记得是哪个地方的议员了，因为收了老板的家庭旅游和红酒被查了，啊，这个都有，这个都有。我记得原来那个谁，我们有一位朋友叫 Alex 唐，在这个澳大利亚悉尼卫生厅吧做公务员啊，我就问他，我说你们那儿贪吗？有没有人贪？他说也有，但是呢，他说这个最主要贪的是民选官员，就是他们公务员就是这些这种职业的这种技术官僚是不怎么贪的，因为这帮人就是靠规则活着的。对吧？但是民选官员上来以后呢，就会容易出事儿，对吧？都有。现在政治庇护在美国不好使了，只要你是非法入境，比如走线的，等叫你去上移民法庭，直接就被 ICE 抓走遣返了，挺好的。呼应一下刚说的啊，谈的多的、谈的少的问题。什么叫谈的多、谈的少的问题啊？没看明白。好啊，咱们再讲一下这个活动计划安排。就是呢，目前计划在下个月吧，就是7月10号周4，在北京呢去组织一场线下见面活动。然后这个场地待定啊，因为如果要是确定做，因为现在还没有最终确定下来，我可能还要再去找这个场地方去沟通一下。预计呢应该是咖啡厅或者是轻奢的这种共享空间。规模呢，我估计应该是控制在50人以内吧，但其实可能有个20-30人就可以了。我也不知道会不会有这么多人来啊。然后这个第一个呢是要
付费报名啊，这个因为你不付费的话，可能就会人比较多啊。第二个呢，就是我们会做一些问题筛选，就是要求每一个人报名的时候说我是谁，你要说得清楚，说对不起，我不能告诉你我是谁，对不起，你别来啊。然后说我提出一个问题，你要现场，我们现场可能要讨论这个问题啊，而且现场的话也会直播啊，也可能会录像。你说我不能露脸啊，那你可能也不太适合来参与这种活动啊。那么如果你提出的问题特别无聊啊，那么人少你可以来啊，人多的话可能就会被筛选掉，大概率会控制在20-30人的一个范围内吧。然后呢，活动呢具体是这个近距离跟大家见个面聊个天做一些 Q&A， 但可能跟现在这个差不太多，只是呢是面对面的，对吧？而且大家可以相互的去沟通和聊天一下。对吧？一开始呢，我们也不设一个固定主题，至少第一次不设吧。至于说收费呢，主要是要覆盖场地的费用，然后呢，一些这个，可能会有一点点餐饮吧，看是钱剩的多少了。然后这个，可能还会有一些服务人员的成本啊，这个比如说有人帮我们组织活动啊，这个后续呢，如果有其他城市轮回，有可能会包含我的和服务人员的这个差旅啊，这个当然这块我会公开说我坐了多少钱的火车，坐了多少钱的飞机，然后住了多少钱的酒店，对吧？这个我都会公开，这个都会在这些这个费用里边去把它摊销掉，当然可能也不会让大家全都摊掉啊，特别是一些比较远的，比如说我飞美国玩去了，对吧？然后让大家把我所有的成本都摊掉啊，这个也不太合适，对吧？摊一部分吧。啊，这个但是所有都会公开啊，这个是只要是我拿着这个钱去用了啊，都会公开说我收了多少钱啊，这个最后是怎么花掉的，然后我这个花了多少钱啊，都会公开出来。然后呢，这个最后我们会保留下一些高质量的视频素材啊，当然这个前提是你们要能愿意露脸啊。这个我记得我在日本做的那一次呢，就有一个人最后说我不能露脸。但是呢，他跟我说的时候，其实我分不清谁是谁，就是大家都在一个群里头，他到底是哪一个我不知道。后来我说：“那你告诉我你是谁？”他又不告诉我。我说：“那就没办法了，我就没有你不告诉我你是谁，我怎么去给你这个把脸 P 掉呢？对吧？这个事儿没法整所以就只能这样了。那现在呢，就提前跟大家讲就是所有来的人都有可能露脸啊。你说我实在是又想来又不想露脸，你可以戴口罩啊，这个也有一些折中方法。但你说我完全无法公开我的身份啊，我就是要保密，这个，就不建议参加我们的活动了。咱们呢也算是这个，第一次实验吧，在北京啊，然后后面呢到底是在，其他地方是不是可以搞起来啊？然后这个，是不是可以一期期往下搞？是不是有更多的人愿意来参与进来做志愿者、做服务，对吧？这个还不太确定。那么这一期的这个，服务志愿呢，就是这个。我们的塔主同学啊，他来帮忙去搞一些事情，或者说他来帮忙去找一些这个人来帮我们搞定这个事情吧。因为我个人其实有点宅啊，不是特别能够这个愿意把这事儿都组织起来。然后呢，我们可能会在今天已经是6月25号了嘛，下周吧，下周可能就是7月初的时候会正式进行预告吧。然后可能在前期呢，我们会在 Discord 群里边先统计一下，看看大概有多少人啊。如果所有人都觉得没意思，我不想去啊，这个也许就作罢了啊。如果最后比如凑不出5个人、10个人来，这就拉倒了。这个如果是能够有10个人以上的啊，我们就折腾一次啊。这个如果是确定时间的话，我会在 YouTube 社区里边去这个发这个预告啊，大概是这样。然后呢，我会去开报名啊，报名的话应该是在Google 的应该是叫 Form 吧，或者这样类似这样的这个平台上，让大家去填表格啊。你们填完表格以后，我这里会看到一个类似于 Excel 表的东西。至于支付的话，到时候我们看一看是用一个什么样的方式支付，因为我现在还没有太想好是这个怎么个支付法，因为最好是找一个公账去支付，不要去暴露任何人的这个个人的支付的账号啊，这个就不是特别合适。但是我现在这块我还要再研究一下。然后费用的话，现在我们也没有太想好，因为这个在北京嘛，毕竟我不需要出差旅，然后这个成本也不会很高。
大概率呢可能100来块钱左右吧。这个具体多少钱我还要再去场地那块去稍微确认一下啊。这一次呢，主要的筛选呢是筛选这个提问的质量啊，因为我们可能会收集一些问题，可能比如每个人可以提2个问题啊，或者是3个问题，然后最后呢，如果说大家问题都比较集中的话，我们就可以有一个主题啊。如果问题都很分散，那我们就上来闲聊就好了，对吧？这个确定好了以后呢，我们再去这个正式发通知，然后跟你确认，你可以到现场来。时间呢，应该是在7月10号，我估计应该是下午吧，应该是个周二的下午，啊，可能时长是2到3个小时左右吧，找一个地方啊，然后后面的话就是我们再看看能不能一次一次的把它做起来，然后在不同的城市把它游玩下去啊，这个可能就是我们目前想去做的事情。继续啊，然后让我来看看。哦，贪哈啊，这个好吧。民选官员贪现在好搞啊，发虚拟币啊，这个像川普玩这个川普币这个事儿也是，开先河了啊。国内的外企里边贪的也很多，尤其是销售啊，这个是，呃，老外其实贪也贪啊，因为每年有抓住的嘛。好啊，线下活动可惜去不了啊。你是在美国是吧？我记得，没事啊，我今年会换美国护照啊。这个因为我10年美签到期了嘛，啊，不是美国护照，说错了，是换美签。这个美国护照这个也不太可能的啊。我今年会去换10年美签，换完了以后，没准会到美国去折腾一次。赶紧组织游学啊，别酝酿了，这个太麻烦，组织起来太麻烦。这个你比如说这个，如果在西班牙可以找出10来个人的话，我就溜过去一趟啊，然后看看大家能不能把我的这个，比如说20%到30%的差旅费给我出来，我就到西班牙玩去啊，看你们去。对，要是去年搞还行，今年就真回不去啊，别回来，不用回来。能不能现在在这里报名啊？这个，还不太行啊，因为我还得看看大概有多少人，有点像同学聚会，老师免费，大概是这样的一个情况啊，大概是这样的一个情况。我也看看，比如说北京这次还可以，那么以后比如说1个月整个1场到2场，我就慢慢的把这个，全国各地都跑一跑，然后再把国外跑一跑，大概是这样啊。我想现在报名，因为我不在其他的渠道啊，你到 Discord 里头去加一下不就好了吗？最后肯定报名还是会开放的啊，提前预祝这个续签顺利啊，还好吧？因为有10年美签的这种，因为我10年美签大概到年底才过期，这种其实据说还比较好续，也不需要去面签。明年来美国看世界杯啊？美国的足球好像也不怎么样，他都可以举办世界杯了，好吧？大概是这样的一个情况。这个塔主，我是不是把该说的都说明白了？到时候我们可以稍微的商量一下啊，这个，具体是这个，比如说怎么收钱啊，怎么去找地方，回头我再跟塔主商量。这个现场应该会有网络啊，然后录像的话大概就是 Pocket 3或者是 Action 5，就是大疆录像就完事儿了，不会有这个这个叫什么的录像。如果有些人说我也想讲点东西，这个以后再说啊，这一次就基本上我们以圆桌的形式就开搞了。Discord 怎么加啊？你到我们的每一期视频的简介最后头会有一个 Discord 的链接啊，这个你可以在那里去看到。这个我也可以在这里给你一条啊，这个是没有任何问题的，因为我所有的视频底下都有Discord 的链接。等一下啊，在这里，你看所有的视频最后都写着说，这个都讲说欢迎加入 Discord 群，对吧？这里。对，可以从这里加入啊，当然这个分大小写，
我不建议你照这个东西去抄，我建议你是看这个视频，我的每一条视频下头有一个简介啊，把那个简介展开了以后，在最底下。好啊，那我们差不多就到这里啊，这个我们下周继续，然后明天的话，应该是也是有个小的网友见面啊，这个只是应该是有会员来约，说我们从美国跑回来吃个饭吧，我说那好吧，对吧？这个然后明天晚上是小米预期发布会，我明天晚上应该去抢车啊，然后这个，所以礼拜五上午未必会有节目，我已经把礼拜四上午的节目都上传好了大概就是这样的一个情况。好，感谢大家收听，再见。